我们现在只需要把这个地方给他们，让他们把这个地方交给我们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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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这是什么声音？这是拼木头的声音。什么拼木头？这是你满脑子浆糊，拼木头，木头凳子的声音啊！啥声音？他娘放了一串连珠屁！<笑>你他娘才放屁呢！这是老子拿布掸灰的声音啊！推着吧，走起来。 一号靶十环，二号靶七环，三号靶九环，四号靶八环，五号靶拖靶，六号靶七环。起立！脱靶！你小子连打枪打不准，格斗也没劲，你钻什么病？白吃饭啊你！向右钻，跑步走。 够意思，来了也不告诉我。我来是有工作的。知道。身体怎么样？恢复了吗？很好。当时找到你的时候，看你伤得那么重，真把我急死了。方干事，谢谢你。小方，你过来一下。我跟你说啊，曹根同志就留在团部，要帮着他尽快熟悉情况。 谁说曹哥去团部啊？啊！我好容易弄了个懂操炮的，我跟你说啊，我昨天晚上做了个梦，我梦见曹哥当炮兵连长了。哎呀，胖子，你就一门炮，三发炮弹，弄什么炮兵连呐？我是没炮，但我可以爬呀，爬呀！啊！行行行行行，那就算暂时借用啊。 等你把那炮爬够了，我再把曹根还给你。我信你才鬼呀！我，政委，团部是重要机关，他是国民党俘虏，我觉得不合适。方干事，你怎么可以这样说话呢？我这是为了组织原则，就事论事。这个问题回头再谈，你先执行命令。是。 谁？怎么了？抹了。啊！哎呀，你看你这身体素质太差了，抹个面你看你累成这样。少废话，赶紧给俺讲讲那个刺杀术是怎么回事。啊，对，刺杀术啊，我今天啊，我看你挺诚心的，我就把我自己的秘诀交给你。
啥秘诀？这秘诀之一，把敌人捅死；秘诀之二，你千万不能被敌人捅死。去你娘的！谁傻呀？谁不傻？不能让敌人捅死。你不傻，你不傻，你咋输给我了呢？要虚心，要学真本事，你就得虚心。 啊，行了，快说。哎呀，我这两个秘诀啊，听起来非常简单，可是里面有内容。捅死敌人，你出刀要快，稳准狠，这一点你还可以。那个不让敌人捅死呢？不让敌人捅死，你差的就太远了。我这个停空变位。 就是让你不被敌人捅死，刺刀从你的后面，听风辨位，你也能知道，懂吗？把它戴上，咱们再来。还戴呀？我这才刚开始呢。我想，要不然。 白河，我送送你。啊，方干事，我和曹根同志还有话要说，你先回去吧。谢谢你。我们走。这就是你的枪，拿好拿稳了。 在战场上丢了枪，你就是丢了命。留神听着，操你的耳朵，听一听我的位置在哪里。 枪你都拿不住，你打什么仗？小大哥，有点意思啊！来，来，来，嘎子。 你咋来了？我看着跟那个了，不在哪儿呢？跟你跟我走吧，啊！真的是跟的，师傅，你，哎，贾大个儿，我回来再教你啊，好好教你啊！走走走走走走。曹根，我担心你和方干事的关系。你放心，我是俘虏兵，我会摆正自己的位置。 你不要这样想，八路军讲的是官兵平等。你现在跟方干事是一样的。我明白。曹根，你猜我当初是被谁俘虏的？方干事，他当时绷着脸很吓人，我以为他会一枪把我毙了，但是他没有。 反而对我非常的好，给我上思想课。其实是他点醒了我，也给了我赎罪的机会，我们就成了很好的朋友。朋友？嗯。什么样的朋友？同志式的朋友。怎么了？没事儿。曹根。 你一定要好好保重身体，我要走了。大哥，大哥，根子，大哥，大哥，小子，哎呀，还喝呢？那曹根回来了，哎，曹根。 这我看他
他穿着八路军衣服，我听说他都留团部了。他撂豹子占了平阳城，八路军看我不行啊，草根有坏人，他肯定找我报仇。你去告诉这个心腹兄弟，实在不行咱就跑。往哪跑？我天天说跑你不跑，现在往哪跑？别那么多废话，快去！你看还是不行。曹根儿回来了。哎，你坐，大哥，坐，一起坐，坐。好东西，尝尝这个呀，好东西啊！这是我们特意跟你聊的。嗯，那嘎子都没舍得吃。嘎子，你吃啊，大哥也吃。兄弟，着急了吧？姐姐，我这是嘛？着挺像的。回家呀。我跟嘎子要不是等你，我们早就跑了，回四叔去。你们俩还想走吗？不，你这话说的。那咱们走哪儿不得回家吗？四叔旅是咱家呀，大哥。哎，嘎子，我不回去了。哦，嘎子，说啥了？不是我问你，他说啥的吗？再说一遍。说得很清楚。我不回去了。自打我穿上这身军装，我就死心塌地当八路。不是，兄弟，跟着我知道你刚受了伤，伤刚好。我跟嘎子，我们一直等你。你不知道，我们这段时间受老多气了。我们就是想等你伤好了之后一块儿走。彪子死了。没咋听明白，你说不走了，你是怎么叛徒？大哥，你错了，我这种行为不是叛徒，我你这我明白了，你不是叛徒，你他娘的魂是被那个日本娘们给勾走了是不？你都忘了，别把四十五里那帮老兄弟你全忘了。贺老七正八了，咱们从野人山的死人堆里一块爬出来的那些老兄弟，你全忘了。你他娘的好好过脑子想一想，我们身边有多少兄弟是死在小鬼子的枪下？你他娘的现在为了一个日本娘们儿，你跟我说不走了？你要是再敢跟他勾勾搭搭，老子一枪毙了你！大哥，你别胡说八道。我是自愿留下的，跟百合大夫没有关系。你算了吧，鸽子哥，我俩刚才看得清清楚楚的，你跟他勾勾搭搭的，亲亲热热的，就刚才。嘎子，你跟着瞎搅和什么呀？大哥，你想过没有，我们究竟为什么打仗？我们究竟为谁打仗？廖旅长跟老兄弟们的情谊固然重要，可是这情谊也分大小。你少跟老子玩玩手，曹根。老子书读的没你多，没你有文化，说不过你。你现在就给我一句痛快的，走还是不走？我死也不走。我去！我去！你别拉着我！别走！我拽死他！我忘恩负义！大哥，滚！你现在不冷静，等冷静下来，我再来找你。滚你娘的！滚你娘的！命令我旅去歼鲁南共军。好啊，老子就盼着这一仗。坐，双十协定已经颁布，共军也退出了他们所占领的地方。怎么上峰还命令咱们打啊？
军人以服从命令为天职，爱我刘高玄就此要背上千古骂名。请吕布下命令吧，我幺幺三团请求担任主攻，伏魔保证以雷霆之势攻其不备，全歼共军。命令，共军在鲁南的部署以往北峰的36团最为难缠。命令幺幺二团担任主攻，幺幺三团负责拦截，幺幺四团负责策应。明天凌晨1点钟，准时发起进攻。是。上将，我们开会。是，上文。哥，其实不能全怨根子哥，人家说根子哥命都是那女的给救的。再说，你看那女的不也挺好吗？你换是我，我也舍不得走。我怎么没这好事赶不上？风机扣给我系一下。今天晚上就跑，路线我都看好了。咱们穿过团部驻地的那个后院墙啊，过了河直接上山。嘎子，你去伙房弄点干粮。嗯，我去办点事儿。你干啥去？你个怂样儿！我不干啥去，我去团部把豹子旅长给我那勋章偷回来。啊！行行行，你别乱琢磨了，赶紧去，小心点。啊！同志们，这次行动事关重大，不可懈怠。一会儿全体轻装上阵，把没必要的东西全给我扔了。今天晚上9点准时行动。同志们，这次任务艰巨，时间紧迫，大家必须做好政治思想工作，保证不出现任何的纰漏。另外，行动绝对保密，啊，不能让敌人有丝毫的察觉。请团长放心，保证任务。时间剩不多了，行动。是。你找谁？我找团长。团长不在。啊，谢谢。关键时候掉链子。
交下章。是，大家紧着点啊！政委，快点啊！政委，这些东西怎么办？统统烧掉，抓紧检查。这可是咱团的荣誉啊！荣誉不能成为负担，执行命。小王。收拾东西，配伍，还有一些文件汇报了。哎，好。勋章，告诉你啊，那匣子里面放的都是机密文件。看来你是早有心思，是吧？啊，出来！阿哥。你不来怎么走啊？来人，把他绑了！哎，快走，快走，别过来！谁过来我弄死他！把刀放下！李春山，你干什么呢？把刀放下！我让他把刀放下，都别过来，要不然我弄死他！什么？李春山，跟老子玩横的啊？我不是冲他。我要勋章，那个勋章是豹子旅长给我的，他跟我说，那是老子的荣誉，那是老子的荣誉。通讯员，勋章呢？在屋里，拿着。是。不对，就是他。哼，就这破玩意儿。放开！徐威，打人！快放开！徐正，简直放不开！拉出去毙了！你小子躲这儿吃食，你不嫌臭啊？李成山呢？我不知道。快点，部队集合了。哦。团长，早就应该盯住，把他毙了。是了，熊军报反了，团长你也敢动？团长，这种人不能留啊！勋章还给老子，拿走！这无法无天。拉出去，毙了！拉出去，毙了！别动！你小子手劲还挺大啊！他是我王北方的兵，我来处理。走，团长，团长，勋章给我！团长，勋章给我！你看这个凶娃呀，你！勋章给我！你不配！抓回去！李成山，这次你已经死了，
下次把命留在战场上，勋章丢不了，老子给你保存着。报告旅座，本部已进入攻击位置。报告师部，说我团集结完毕，准时行动。老子狠狠地打！共军的36团不见了。报告李座，114团来电，大清河沿线的共军突然消失了。共军的东面和西面都是我部，西面是我部的纵深，他们只可能往北去。命令113团、114团立刻出击，往北运动，追击共军。下士。咱们一定要走出铁马路山区，后面的跟上，快！一计生，一山陈伯父，公子，没事吧？班长，咱今天去哪儿？着急忙慌的。哎，不知道，快点跟上。后面的跟上，快！1945年秋，为了抵御国民党反动派的疯狂挤压，中共中央制定了向北发展、向南防御的全国战略方针，从各根据地紧急抽调10万精兵强将，昼夜兼程抢占东北，为日后解放全中国奠定坚实的基础。我们故事的主人公也随部队从山东赶赴关外，建立巩固的东北根据地。我说你能不能快点儿？磨磨蹭蹭的，还当自己是国民党大爷呢？刚开始，这100多斤的东西，让人喘口气儿行不？喘气儿？你想想，你们国民党什么时候给过我们喘气儿的机会？方干事，我已经不是国民党兵了。你这些俘虏兵，从来意志都不坚定。我告诉你啊，我们36团是有名的铁脚板，才走几天呀，就叫苦叫累了。不是想开小差吧？
哥，这往哪儿走呢？这好几天了。我他娘的哪知道往哪儿走呀、啊？看方向，应该是奔东北了。那东北那咱咋回去啊？小子，你小点声，咋回去得回去啊！我告诉你啊，咱们呀，只要一到了驻地，趁那个姓丁的放松警惕的时候，咱就跑。我跟你说，就怪你，被偷什么勋章了？行了，行了，你哪壶不开你提的？跑了又不？哎，我跟你说，这个，你，把枪给我拿过来。我真背不动了，你枪你都背不动，你拿过来，老子你背。那汉阳造，赶紧，老陈，赶紧破。报告团长，师部电报。命令你部三十六团进入东北后，立即向大，这是啥子？马车的马。大马河沿线运动，尽快占领北顺，以确保基本交通线畅通。咱们现在离北顺前线已经很近了，这一路强行军紧赶慢赶的，总算赶到了。现在主要的是要联系当地的同志，要不咱俩两眼一摸黑，后面的计划全乱套了。我看这件事情就交给李志去办，他离北顺县城最近。行，按政委的意思去办。是。过去看看。团长，政委，是咋回事？缺乏锻炼。锻炼？跟谁锻炼？让他背了个箱子。你先坐。小峰，这怎么回事？我不告诉你，要轻装前进吧。政委，这些都是咱团的烈士档案和历年的重要文件，可都是咱团的历史。历史？啥叫历史？历史人创造出来的，人都成这个样子了，还要历史有个屁用？团长，这事儿不怪方干事，都是我自己要背的。一会儿把伤包扎好了，把这些陈芝麻烂谷子全给我烧了。算了，不要扔了，这都快到地儿了。三位同志辛苦背来的，小芳，下端路你来背。老李，你就不怕他受伤啊？干啥去？换岗。这两天急行军没把你们累坏吗？哎，没有，我们又不是第一天当兵，对吧？去吧。哎，有点事儿。哎，你记得找人来换岗啊。走。走啊。哨兵与生山入岗。谁来换岗？少尉一介之长，请接岗。
小子是不是又犯迷糊了？还真站着岗了。走嘞。就是大王庄，大王庄一直奔西，就回关内了。走，把鞋脱了啊！哎，何大夫，谢谢你。草根，你都伤成这样了，为什么不来找我？我方干事也是，平时都挺关心人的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我得跟他谈谈。哎，别，我不想因为我影响你们的关系。我们什么关系？我觉得他对你挺好的，如果有误会吧。什么误会？反正我不想刚来就引起别人的误会。小子又犯迷糊了吧？就给这日本娘们闹的，跟着那魂儿啊，都给他勾跑了，走不了了。算了，咱俩走吧，别理他。真破了，疼！谁？赶路，这条路不对。走那边，进山就安全了。来，走。老大，咱好像迷路了。是啊，老大，歇会儿。我是跑不动。兄弟说，这山呢，长得都他娘的差不多呀。娘们儿，你荒山野地拿把枪，你干啥呀？咋的？你吓唬谁呀？我告诉你啊，别闹！你俩都给我老实点，把手都给我举起来，要不我开枪了！不，你开枪了，你试试。哥，算了，你跟老娘们儿较什么劲？你哪来的？你少娘们娘们的！你俩不是老娘们生的他的？不，你再给我说一遍，你说一遍。哥，你给我老实点，说。你俩到底什么人？不，你说你老娘们，你会撒谎？你这哪儿来的这玩意儿？什么？穿着八路军的衣服，一看就不是好人。不，你才不是好人！你这人都活了，别捣鼓了，把手都给我举起来。我可数数了啊！举！哎，你一、二，哎，行。要刀是不？把刀放下。行，放下。好了，放了，保住了，松手吧。放开我！快吃了没有？爸，放了。啥？开小差了？部队要出发了，你把人给我弄丢了。团长，我已经让丁柱带人去找。团长，要不我也帮忙找一找吧？我一定能说服他们。你不是要跟他们一块儿跑吧？政委。我草根儿是铁了心要跟八路的。草根儿，你不要激动，我相信你。塔子，这强扭的瓜不甜，吕成山出杆执意要走，我们也不要强留。我看他俩是块当兵的好料，费了半天劲，枪口留了情。
两个熊玩意儿真不识抬举。如今兄弟早已屈指可数。